说出来你可能不信，这些开口不输原唱的好声音竟然都是在厨房里诞生的。第一首窗，今年飘过似同千语敲打我的窗，可曾是你捎来的晚安。第二首孤勇者，这个大哥家应该是卖厨具的。爱你破烂的衣裳，却敢堵命运的枪，爱你和我那么像，却勾动一样骑马被骂，这褴褛的披风战马战啊，一最卑微的梦。第三首喝醉以后才明白，四首后会无期，等不到你的雪和花，我们的爱已是假，等不到不经意的牵挂，这没出息的放不下，你说你我的某一某一某天，直到我丢在某一某一某天。第五首全是爱，如果你不爱我就把首天若有情，世上回望太匆匆，此生多少情与愁，只愿与你长相守。无边丝雨细如愁，朝来海雨几回眸，你在哪一方停留。第七首夜的第七章，我天天脚步声音秒等到于是隔离的一个门慌慌慌了，没有的你这里的自己定在凶手的名称，我转身细腻是个眼空感是非，等我在说不再放你面对的失望，我蕴藏着最后一口甜美的醉香。第八首一样的月光，一样的月光怎么看得我越来越心慌，你留下九首最近，你想要的我全部能够给你，我全部我能给的，却又不是你想要拥有的，我们不适合也不想严肃，可即使我慢慢的迷失都只想要。第十首最美的伤口，曾经牵着你的手走在繁华街头，就像在那童话世界遨游，是我一生最美的伤口。